啊不呢，妈的，怎么打谁都这么难打啊？这个角色，这角色太弱了吧？6900盾，没血了，干不了打6900，他妈的 ！Are you OK？ 哎，比赛全程泰瑞没问题啊，看一下泰瑞能走多远。等每次有新角都直接用新角比赛的，没有再跟他怕的。傻小，哎干！八大哥，完了呀，硬指头那么大。泰瑞是废物。亚美啦！干泰瑞太烂了！干你俩嘞！泰瑞打马里莎好不利哦！完了，泰瑞打马里莎好像有点不利。干他这个好容易被飞过来哦！八八狗。完，你还敢 parry 啊？哎，靠呗，哇，绿冲的，哎呀，这个看到结局之后都要练一下，应该下行走战金手。我是 SA1 的呀，怎么变后卫差、谁？妈的嘞！谁在玩泰瑞的？谁？欧迪波，欧迪波也不行啊！干你娘嘞！怎么一直被这个弄啊？泰瑞太烂了吧！谁的呢？后卫，神龙呀！啊不呢，妈的，怎么打谁都那么难打啊？这个角色，这角色太弱了吧？谁说泰瑞很强的？谁？噔噔噔。
噔噔噔。干你你啊！靠北啊！完。Bingo！ Bingo！还敢解摔，他妈的是觉得我这个不会打解摔对不对？我这个打解摔大哥大，靠北啊。泰瑞的，我跟你讲，泰瑞的脚真的他妈收招超级慢，真的世界好被插合，从来没遇过这么好被插合的角色。靠腰完。I want。啊！还敢那边抖来抖去啊？谁准你啊？谁准你那边抖来抖去的？应该想要穿波之类的。哎，按错了。哎呀，打得不错。喂。Oh wait, watch you！ 干你娘，负低你也敢用？你在干的多，又 bad， 喂吧，大哥。哦，为啥有点那个哎？为啥？为啥会有点那个？很爱偷指令头啊，你小子！靠北啊！为什么都会那个一下？为啥？你的电脑是不是怪怪的？哎，住了，对不起。反应！反应！他妈的！噔！但是没有关系，我、哦、这个不用气哦，打老伤不需要气哦，只需要后卫就好了。哎，动力终极要来了！你在跳什么啊？不呢？奇怪，我怎么突然忘记怎么接啊？接下动手啊！靠北啊！我接站动手，耍白痴！好，我现在想起来了，我刚。刚休息太久了，忘记连段了，现在已经知道怎么连段了。Fuck you！ 好，感谢 KV 嘎的订阅。嘣！好，哈！喂，没有问题。一切都在掌握之中啊！噔，巴达古，哦喂，哦喂，巴基达古，百裂，六千九连盾。没血了，干不了，打六千九，他妈的！哎呀，你血怎么不多一点啊？我打六千九的、啊，你妈的！哎呀，可惜，没用 P 档吗？对啊。噔噔。
我升龙靠北变结局，完了呀，我升龙呀。凹鬼，哪里都没要。看你俩刚好被发，让人怒啊！噔，靠腰，按错，我要放那个重气功打转错边。靠北，我绝招没出来。哎呀，绝招没出来啊 ！You can feel it， 没气了，没气，下一局难打。靠北，有肉水。昂迪的头，Are you OK? 噔。靠北啊，这剪刀脚。他不是摔的那种类型的将军啊。靠腰啊，我也 2NK。我也 2NK 啊，他刚好 2NP 了，妈的。靠北，我的青准，靠腰啊！Are you OK？ 靠北啊，没死，可惜，没算好血量，没算好血量。
靠腰啊！啊，我的亲手嘞，完了。嘣！大哥，等、靠呀，慢了，你好有反应哦，你好有反应哦。噔噔，完 ，bingo。完，靠北，这什么？又搞 ，bingo。啊，大狗，靠呀！啊！猜错啊！我后后啊！乱动啦！嗯，哎、欸，这抢三是不是？哦，他现在都用空叉是不是？铁阵空叉去躲摔。啊，大哥！啊不呢？完，去咯，没有打到，不亏哟。这个就没办法了，这个就没办法了。哦，真真。你娘，他也只用飘跟那个浮空打解摔嘛，然后收血的时候会用这个去轻攻击压持续，不用摔。好，感觉应该用个战琴手能打。靠腰，
噔噔噔噔，还敢吃？打空中就都用摔的，反正厚厚好了。干你娘！啊，不应该解摔的。我刚说用，哎靠腰！啊，这有点摔。用点或厚厚好了，厚厚好了。靠腰啊！我要低反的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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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Are you okay? Are you okay? 我跟你说，台湾三大泰瑞啊、哦，冠军战居然是打 JP 啊、哦！台湾第一个泰瑞冠军要出现了。八大姑。靠北。啊，大哥。ID 靠腰，哎，靠北绝招赢了 ，I want， 靠腰，刚没看到我三颗七了 ，Rising。忘记先溜溜一次了，刚推的不够远。忘记先溜溜一次了，那个要抓好距离。呀，嗯。一直放枪，啊！你俩一直放枪啊！操！怎么一直放枪啊？让人怒啊！噔噔噔噔噔！靠腰没打到，靠腰，敢跳？哦，
Are you OK？ 完了，这个台湾第一个泰瑞冠军诞生了。完了，谁说泰瑞不行了？谁说泰瑞不行了？